无耻的丈夫把自己妻子锁在湖中央，沦落为他赚钱的工具。这天，一个外地游客找到丈夫，听说咱们村有一个不错的水上项目，带我去玩玩呗。管小屁孩知道什么？你看这行不行？见钱眼开的丈夫毫无羞愧感可言，一路笑呵呵将游客送到河中央。咱们这个船上有安全措施吗？万一怀孕了咋办呢？要真能生啊，还给你们用。交易完毕后，再心满意足地将其拉走。谁知3天后，村里的老汉找到男人，要求他归还当初买哑女借来的几千块钱，但哑女赚的钱早被他挥霍一空。实在不行啊，这钱我也不要了，带我上船。咱们2个都不吃亏。也许渣男正等着老汉这句话。就这样，哑女又一次被老汉玷污，因为有孕在身，哑女不停地干呕。老汉不满意，临走时扇了她一耳光。此时岸上的丈夫也通过望远镜发现了哑女怀孕的事实。谁知他做的第一件事召集了全体顾客，这些人有瘫痪老人、傻子、残疾人等等，所有人都坚称自己不是孩子父亲，甚至拿出了各种各样的奇葩证据。这小兵中看不中用啊！目前哑女不在乎这些，她只祈求孩子能平安出生。丈夫不信邪，亲自来到医院检查，这才得知哑女不能怀孕完全是自己问题。瞬间她的内心感到深深忏悔，带了一些随身物品来看望哑女。但看到哑女在吃别的男人给的食物时，怒气冲冲给了哑女一耳光。之后她越想越气，回到家拿起扳手去找老汉发泄怒气，不料被老汉直接撂倒，自己反被羞辱一番。你有毛病你！晚上，渣男丈夫借着酒精又来到了哑女身边，他命令哑女打掉孩子。都说女子本弱，为母则刚。现在的哑女为了孩子可以放弃一切。在酒精的加持下，哑女用红布将丈夫杀死，之后点燃木桩，逃出囚禁她3年的牢笼，跑到警局报了案。不过哑女因犯故意杀人罪，判处有期徒刑2年，缓刑3年。哑女虽然解脱了，但她的心可能一辈子都被困在那个漂浮的木屋中。她的结局如同那只母鸡一样，缺少食物后选择游泳逃出升天。电影看似是漂浮的命运，但丑恶却是泯灭人性和无耻的人心。好了，本期影片到这里了，我是怪兽，怪兽的兽，下期见。